就是翁家宏，嗯，差点点失误。卢冠良这边出现空档，陈佑维再去找朱云豪，这边出现空档，画了一个战术，然后由朱云豪投进了算是制胜三分，嗯，拿下比赛胜利。是是。那我们刚刚也讲了，礼拜五交手的时候呢，那个命中率哦只有20%而已。这就要想塞篮一下，但是被卢冠轩给抄走。抱歉，应该是被卢冠良抄走。林一辉，哇！谭杰龙，后仰跳投出手，还是被班霸给干扰到。回头擦板，哇！陈范博彦，哎。掩护一个小空档，卢冠良，对，感觉上前面进两个三分之后又有点熄火了哦。嗯，但现在里面的攻击因为比较拥挤，更考验球队跟球队球员之间传球跟基本动作了。所以经验上来讲，在玉龙这一块，真但裁判哨音并没有响。包控14-11，哦，哦哦哦，假日也没有放假，他还是有上班。哇哟！同时也帮助了卢冠良，目前各拿了8分了。所以现在状况在场上是谭杰龙加领证，这个球没有保护好，失误了。多打少班霸，哇哦！待会我们也会请球迷来谈一下哦，这个班霸，未来在 SBO 的算是他的潜能跟未来性，而且。好处是他算是本土球员，所以他不占。刚刚右伟完全打法不一样，高景伟打球是比较这个灵性是比较好一点点，所以他的穿梭传球的技巧跟传球的一个灵性特别好，应该往底线的地方溜进来。吴凯翔，欧阳跳投出手，稍微给简浩，进攻时间不到10秒，马上来挡拆了，稍微给班霸。先做个假晃，班霸进来了，哇哦！这种职业的训练的话，我相信哇，这个未来无可限量。但我所谓的无可限量是仅限于如果跟本土球员去做比较，因为你跟市场上大部分外籍球员去做比较的话，那还是不同的等级。是是是。拦你一下，好球！套过来，如果变成是像规划球员，也是你刚刚讲的有大一上面人位嘛。如果真的把他规划去打国际赛，真的古以来啊，好的控球带你上天堂，就是因为控球他能做的事情其实非常的多。嗯，也就是停了，好，然后他就进入到这个 P 联盟。嗯，但田浩这个例子哦，看起来应该不是第一个，也不会是，就是说应该也不会是最后是第一个，但不会是最后一个。对对对对对，就是因为。这个离这个 P 联盟的新赛季还几个原因呢、啊？当然，第一个联盟刚成立以后，他们需要更多的人手，他当然必须要从 SBO 以外的，那当然就是大学 UBA 这边来找。教练所执教的富邦勇士被称为宇宙勇，宇宙勇，哇，在联盟里面，在看起来变成是一个蛮大的一个选择。高金威，这个球再交给拉尼夏，哇！还好林振第二次有把球给放进，就给高金伟机会。哇，真的，这个不用跟你跳啊！哇，阿里武给到林彦廷，够水准。真的哇，高金伟这个上来之后，应该立刻就圈了很多粉。嗯，哇，厉害，球还会吸到他手上。前面快攻，韩杰龙放进。比了一下，哎，这个变速之后进来，好球啊！卢冠良这场比赛目前拿下了10分啊，也是玉龙队第一个得分来的双位数的球员。哦，马上又是高景伟。到目前为止，左边画个龙，右边画一道彩虹。38-31，中华白队现在领先7分。不跟他一起打球的队友都感觉到很舒服了，在每一个40-31，篮板再回给。再 kick out， 再转移出来，哇！这球转移得很棒，有啦！
哦，这个九零燕婷看看，哎呀！中间哦，韩杰龙，很棒的一个想法。45-34，这球吊篮底下给到了班霸，高举高打，命中率的喷进九个三分球，这里面还不包括陈玉瑞哦。是。哎，篮底下韩杰龙再拿到，喂，哎啊！的优势。但是他还有蛮大的一个天花，我觉得他大概以他的身体条件，他大概现在到60而已，他应该还有40%的。再告一段落，现在又是50-36。再出来会给吕继儿切入带一波抛投。嗯，所以这个比赛接下来的变化其实还是非常的多。哦，是，这球要塞篮底下的时候呢，结果发生失误了，前面快攻机会，哇哈，没有。我篮底下还有，切进来过了，哦，陈佑伟出手的。这阵子班霸是下去休息，打快这个策略是明显没有问题。嗯，哇，玉龙队这个快攻可惜啦，都已经杀篮底下，但没有。喂，宗教练的寇曲秋刚刚又再喊一个暂停了。嗯，暂停以后立即来一个2-1的全场压迫，就破坏对方的节奏。等于去浪费邱大栋教练了。这个球篮底下好球！这场比赛谭杰龙啊表现也非常的好，嗯，得到12分。哇，节奏拉得非常非常的快，现在是一个4-1。哎呦！哦。外线的跳投出手，这个球没进，篮板球回到郭昭南的手上。哇，被抄走哦！前面是林彦廷的轻松的上篮，越拉越开了，61-42。陈玉瑞，这球再出来会给陈佑伟。接近于的抛投出手，这个球没进，不过他再交给篮底下去找谭杰龙，谭杰龙，哇，圆满的一个结束。对，那接下来有的就是可能备战 UBA 大专篮球联赛了哦，嗯，那有的可能会直接去朝七，找不到人传球危险。这个球被玉龙队呢给反断了回去，前面快攻机会，班霸。再给出外吕继儿底线这边出现空档，有了，嗯，杨将这个身体碰撞之后，接下来他应该还是有那个能力把球给放进去。是，跟国内的同位置球员比较起来，班霸的身体素质是有优势，但出了国内来到了国际，这个素质就不算是最顶尖的。是，吕继儿这个球出手没进，卢冠轩想要把球给救回来，哇，高进位拿到。他这个打出的协调性真的非常的好，那跳的 timing 也抓得很准。哎呦，这球是林彦廷的，哦，飞进来，蛮多的球打得让现场的球迷真的是看得非常的开心。是，哎，还好，组别上来好像轮流去诠释。这两个对于中华白队的一个优势是前面快攻机会，啊，这又是速度上的一个优势，是这个经验的差距就不用队给超到。66-53，篮底下。交给了张镇雅，这我相信这个帕克教练本来大家都知道他是擅长激励人心的一名教练，所以呢赛前他一定是高原打的是特别的奋力。是68-55，
哦，加晃，哇！玉龙队球，70-55，要给蓝底下，这个球来。哇！等谢亚轩再拿到，还剩下进攻时间剩下6秒，再给高景伟，哇，没有人对防，哇！哇，他今天真是来圈粉了，真的，真来板桥圈。鲁冠轩，啊，整场比赛今天他有点熄火，到目前为止才拿2分。哇，飞上去，哇，又是林彦廷，这场比赛得了16分啊。这两个人如果真的在同队的话，应该会蛮可怕的。我觉得这两个人在不同的学校，这根本就是两个在场上就知道。哇，这个球被卢冠良给抄走，应该是会放掉的，轻松转分。这个球又被高进伟拿到，哇，往前给谢亚轩，哦，好好好，篮底下扳棒，这个球滚进，或者是说白队今天在外围命中率带动的情况之下攻得特别的顺，比赛还没有打完已经有81分的进账，走过去了。那杰龙有再出来，谢亚轩底线出手没进，李彦廷这场比赛得了18分。陈佑维回到场上，哇，1分20秒，这边出现空档，这个球没有进。张镇雅来到场上，85-68，外线。这个陈玉瑞，哎，先回场上来看这个球，这段时间验收的一个成果。五队再加上一支球队，一共打了11场比赛。然后最终是以6胜5败哦，一个过50%胜率。然后拿下了3名。是，而且这个战绩排名呢也。花白队。恭喜他们获得2020 Modern 台湾超级篮球挑战赛的季军。再一次请到蔡明哲副总来帮我们进行颁奖，同时我们的小彩妹大运哥也在陪伴我们的两侧来进行一个颁奖。我们待会的冠军战队伍呢，会再邀请他们出来进行热身。